Hello，早安。现在4点，外面5度。等一下要出去钓鳕鱼，还有黑头。这边能够钓到的应该是大西洋鳕鱼，那黑头是这边的俗称，长得像石斑，黑黑的。不过也是很好吃的东西。好啊，我现在只要想到外面5度又有一点风啊，就有点想要躲在被窝里面会比较好。听起来啊，真的是超冷的。好了，我准备要去穿衣服。那今天要去玩的是盐月啊，用一下新的飘带，然后我的设计的游泳来这边玩看看。好啦，准备去搭计程车，准备出门去海边钓鱼。4点，好冷，拜拜。不过等一下要开24海里，然后5度，没有船舱，我很后悔没有带棉被来，真的是很冷啊！你们要出去了，你看，今天天气很好啊，所以好多人出海，你看，好多人出海。长潮吗？长潮啊！咱一会儿啥走的时候长潮，我钓到这儿。哦，这个不吃了，这个，哎呀，掉饭了。哦，拿不动。已经掉饭了。手酸哦。是什么？放心了。开口了。哎呀，看着了，没空，不用了，够吃的了。不过这个鳕鱼啊，拉起来的时候，它真的没有那么的有力气，你就只会觉得重重的，然后顿一下，顿一下，顿一下，然后慢慢拉，慢慢拉，你就可以把它拉上来。不过要注意的一点就是说，它的肉非常的细，所以你必须不能补枪太大力，才会脱钩哦。它的肉真的非常的细腻，比我们的土托的肉还要更细。感谢马爷钓来钓。好。现在几乎每个人都有钓到鳕鱼，还有蛮大的哦。不过这边的鳕鱼它是吃落下，扁平板会比较好一点，扁平的板会比较好一点。有用盐月钓到一只，还有钓到一只黑头。我们现在要换点，继续钓。当地的钓友对于我设计的盐月，他们还蛮有兴趣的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们说现在这个季节，其实鳕鱼已经产完卵了，它的攻击性没有那么的强，所以它还会再去攻击这个盐月。他们会觉得说，现在在这个季节还能够让它吃，其实是已经很厉害了。而且呢，他们对于我的飘带，还有飘带上多增加的那一个小球，他们都非常的有兴趣。
他都吃这个大头瓜，跟我们台湾的海胆叫很像，海南面，是吧？不过很抱歉，因为真的太冷了，我的手指完全没有办法有感觉，我连要去把我的小乌龟按放线，说真的都没有力气按下去。天气真的太冷了，所以有很多过程没有办法拍摄到，包含隔壁的钓友钓了8、9只，还有非常大的，我都没有办法去录影给各位看。下次有机会，我再做好更完整的保养。鳕鱼不是长得一片一片的，它是长这样钓一次。终于到港，体感温度0度以下，超冷。这种东西我们台湾就真的没看过了啊！鳕鱼，哎呀，钓的，来送片。还活着啊！我操！活着。哇！感谢马哥。好，马哥看一下镜头。哎，马哥要讲一句最常讲的话：不会钓，不大会钓啊！